关心政治问题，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这个真受人关心的副手人选到底是什么人？进前大家拢在摇，讲有可能是台北关前县长周锡伟，讲有可能是高雄市副市长李四川，也有上届有可能就是新北市的前市长朱立伦，也毋过朱立伦无这个意愿，无想要做伊副手，早起韩国瑜就开记者会。 正是讲，伊选的是张善政要做伊的副手。韩国瑜讲，这个张善政伫科技、经济甲国际上呢，真济专业的方面，拢会使甲伊互补。这个含金量上介悬，所以讲会使伫真济推荐的强邦内面的胜出。所以讲，韩张配正式确定。更要非常感谢我们行政院前张善政张院长同意出任我2020年中华民国第15任总统、副总统的搭档人选。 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总算宣布伊副手人选，就是伊的国政顾问团的总调张善政。从张善政院长的身上，我们可以看得到，真的是一步一脚印，很认真的，在人生旅途上，学历、经历还有贡献，不管是产官学。 都有卓越的表现。伊讲，甲张善政有多处的沟通，一礼拜外前就确定，对着被选为韩国瑜的副手，张善政表示免去放外挂。因为我帮韩国瑜总统统筹国政顾问，所以我对韩总统未来整个政府的施政有非常整体的了解和感觉。如果我可以担任副总统的话，我可以变成政府施政能够符合我们国政顾问团规划初衷的一个催化剂。 我不会只是放在一边的吉祥物。韩国瑜自宣布参选总统以来，关系着找什么人做副手咧？外界就一直咧猜测，包括台北前县长周锡伟、高雄市副市长李四川拢被点名过，也有呼声上悬的新北市前市长朱立伦，只是朱立伦并无意愿。随着总统大选的逼近，抢伫新旧连任的蔡英文总统公布副总统人选进前，韩国瑜甲张善政会韩张配确定成行。 若是民进党副总统参选人是赖清德的话，张善政的出线，2020大选压力上演，两位前行政院长的副手对决。